无糖绿茶加半糖红茶可以舒缓咳嗽，是真的吗？医师指出，的确有一定的科学依据。温热饮品可避免冰饮刺激气管，增加水分摄取，有助于稀释痰液。绿茶富含儿茶素，有助中和自由基，减少氧化压力。红茶则含有茶黄素和茶红素，对减少发炎反应也有帮助，但效果有限。茶叶里面有一个茶碱的成分，茶碱除了有扩张气管的作用以外，稳定气管的敏感性，可以治疗咳嗽，可能触犯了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的规定哦。它可以从全新风味、客观的事实面上去出发。医师提醒，生病最好多喝水，尽快就医，比较有效。